好，各位同学，那么我们继续来讲解我们字符串的相关的基础知识啊。上节课呢，我向大家呢介绍了单引号和双引号在字符串定义中的区别。那么我们这节课呢，来看一下我们所说的这个三引号，它和其他的两种引号又有什么的不同。那么我们现在呢，考虑一个字符串定义的特殊的情况。我们现在呢，假如说我们有一个超长的这样的一个字符串，并不是简单的只有两个单词，这个字符串很长。那么我们都知道啊，这个屏幕的宽度呢是有限的，而且呢，如果我们这个字符串太长的话呢，我们人呢在阅读这个代码的时候呢，也不会太舒服啊。所以说呢，Python 它呢有一个建议啊，它建议是呢，每行的宽度最大呢是79，也就是说呢，应该有79个字符。那么超过79个字符呢，我们应该考虑要对字符串的定义呢做一个换行。那么怎么来解决这样的一个多行字符串的定义呢？很明显，我们看一下，如果我想这样啊，用双引号，然后尝试着回车一下把它换行，显然呢这是不可以的，对不对？啊，因为你这里敲了回车换行之后呢，这里呢会提示你语法错误了。那么怎么办呢？三引号啊，可以解决这样的一个问题。我们在这里输入三个引号，然后我们此时在敲回车的时候呢，是不会报错的，它会让我们继续来输入这样的一个字符串的定义。然后呢，我们还可以输入，好，无论多少行都可以。那么怎么结束这样的一个字符串定义呢？同样用了三个引号。好，这样的话呢，同样是我说的这个规则，引号呢都是要成对出现的。然后这个多行字符串呢，我们就定义完毕了。然后我们再回车看一下。它没有报错，对不对？下面显示的就是我们所定义的这样的一个多行字符串的表示。好，那么这里呢，我还要说一下，你可以用三个单引号，同样呢，你还可以用三个双引号，你可以看一下，它们两个的效果呢是一样的。我们再加三个双引号，一样的效果啊。这里呢有一个地方呢可能会引起大家的疑问啊，就是我们在这里呢输入了三个行的 word， 对不对？但是呢最终 IDLE 里面显示出来的时候呢，却是在每个单词的前面呢加了一个反斜杠 n。大家呢可以猜测一下，这个反斜杠 n 呢是什么意思？它为什么会出现这个反斜杠 n 呢？给大家一点时间考虑一下。我们上节课讲的反斜杠是什么意义？这个反斜杠呢，我们说了啊，它是转义字符这样的一个标识。好，那么这个反斜杠 n， 它在转义字符里面表示的是什么意思吗？表示的是回车啊。那么既然我说了这个反斜杠 n 表示是回车，大家就应该可以联想到为什么它会出现这个转义字符反斜杠 n 呢？是因为我刚才输入的时候，我有这样的一个敲击回车的动作啊。回车这个键呢，用你的肉眼是看不到的，但是呢，并不代表它不存在，这个是希望大家一定要记住的。我们通常呢对输入的 ABC 可视的这样的一些字符串呢是很容易理解的，对不对？因为我们每敲击一个字符的话呢，你都可以看得到。但是问题是呢，还有一些东西啊，比如说呢像我们的 TAB 键 TAB 键，这个呢虽然我们看不到，对不对？但是呢它也是一个字符的存在啊。那么同样的话呢，还有我们的回车等等特殊的这样的一些字符呢，我们也需要有一个东西来表示。那么怎么表示呢？就是用我所说的这样的一个转义字符。那么反斜杠 n 呢，就是代表了这样的一个回车。好，那么我呢解释一下 Python 的 IDLE 为什么会在这里输入一个反斜杠 n 啊？这是因为呢 Python 的这三个箭头啊，它表示的是呢它需要接收一个输入。那么我们在输入了这个多行的字符串了之后啊，我们不仅仅是输入了这种可见的 Hello World 的这种字符，对不对？它还输入了一些不能直接显示出来的字符，比如说呢我们的这个回车键。那么如果 IDLE 最终要把我们所有的输入呢都把它给显示出来的话呢，它必须啊要找一个符号来代替这样的一个回车，那么转义字符呢就可以代替这样的一个回车。好，那么由上面的这样的一个演示过程呢，我们可以看出 IDLE 的这样的一个行为啊。如果我在这里键盘输入了一个回车的话呢，它在显示的时候呢会把它转义成反斜杠 n 这个转义字符用来表示回车。那么我们呢不仅要有正向思维，还得有反向思维。反向思维是什么呢？就是如果我输入一个字符串，在字符串的中间呢我加入这样的一个反斜杠 n， 但是呢我不会用键盘去敲击回车。那么我们需要看这样的一种行为，
它显示出来的字符串啊是不是泛行的。好，我们用实际的代码来演示一下。我还是用三个引号来表示这样的一个字符串，然后呢我输入一个 hello world。 好，这个时候呢我不会敲击回车，注意啊，我不会敲击回车，而是会呢加入我们所说的这样的一个反斜杠 n 的回车的转移字符。好，然后再加上一个 hello world。 好，然后呢我们再加一个 n hello world。 好，然后呢让这个三引号把它闭合起来表示一个字符串。注意啊，这个三引号我们说了它是可以表示这样的一个多行字符，对不对？但是呢你把它加入在一行里面行不行呢？也可以啊。好，那么我们看看啊，这样的一个行为它会不会出现我们上面的这样的一个显示结果，三个 hello world 的话。好，我们回车一下，不会啊，它会原样的显示出来。所以说呢这个呢就是 IDLE 的一个特色，大家呢把它给记住了。因为呢我们在这里是输入的反斜杠 n， 它只会把它认为是一个这样的你输入的一个字符，它并不会把它解析成这样的一个转译字符。那么有没有什么办法啊，可以把我们输入的这样的一个字符串呢，中间的这样的一些转译字符呢，实际的让这个转译字符起到它所应该起的作用呢？有啊，我们介绍一个函数 print。这个函数呢打印很明显呢它呢也是负责来输出的。好，然后我们把上面我们这个字符串放到这个 print 的括号的中间。好，那么用这样的一种方式显示打印出来的这样的一个结果呢，我们可以再看一下。换行的。在 print 这个函数中间里的这样的一个转移字符呢它会生效。好，那么上面呢我们分别举例说明了 IDLE 它的这样一个显示特点，以及呢 print 函数它的显示特点。我建议大家呢对于这个 IDLE 的显示特点呢了解一下就可以了，但是 print 函数的这个显示特点呢，就是让它会去执行这样的一个转移字符的特点呢要牢记了。我们最终写代码呢其实呢并不会在这个 IDLE 里面来写啊，我们还是呢会在文件里面写。那么在文件里面写的话，如果你想要输出一个字符串或者说显示一个变量的话呢，还是会用到这个 print 函数的，所以说 print 函数的特性呢要把它给牢记。但是呢这个 IDLE 的这样的一些特点呢，它会对你去参加 Python 的一些面试的话呢会有好处啊。有些面试的话呢这个问题比较刁钻，会问到 IDLE 的一些特性。好，那么这个呢我们就先说到这里。好，那么我们继续。不是说三引号啊它才有换行的这样的一个特性，其实你用单引号或者是双引号呢一样是这样的一个特性啊。我们可以简单的看一下，我把这个三引号改成这样的一个单引号看一下。好，然后我们回去看一下，它还是会把这个反斜杠 n 呢给转译啊。好，可以呢再快速的测试一下双引号。好，最后我们呢给大家说一个常见的一个理解上的误区啊。我很多时候输入这样的一个多行字符串的时候啊，我为了视觉上面保持它是多行的一个特性，看起来更舒服啊，我通常呢都会把三个引号三个引号啊作为单独的一行。但是呢这个呢并不是说啊你要表示多行字符串就必须要把这个三引号啊单独作为一行，不是这样的。也就是说呢三引号单独一行呢，这个呢不是 Python 的语法规定，还是我所说的只要是夹杂在两个三引号之间的这一部分内容呢都是属于字符串的一部分啊。比如说我们之前举例了单行的，对不对？我们这样看一下，这是不是一个字符串啊？三个引号并没有换行，并没有单独成一行，它也是一个字符串啊，它不会报错，这点是大家要注意的。很多同学呢可能会有这样的一个问题啊，我们之前说了这样的一个单引号或者是双引号的字符串它呢很难去表示一个多行，对不对？因为你在这里回车了之后啊它会报错，对吗？但是有一种方法可以让单双引号也可以实现这样的一个字符串换行。怎么写呢？你在要换行的地方加入一个反斜杠，然后呢再回车。好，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时候呢就没有报错，对不对？然后呢我们再输入 word， 然后记得再用一个单引号把这个字符串给闭合，然后我们回去看一下。这个呢也是字符串换行的一个方式啊，单引号和双引号的换行的方式。
好，各位同学，那么关于单引号、双引号和三引号，他们在定义字符串的时候有什么不同，我们就向大家讲解完毕了。那么这些知识点呢，比较零碎，但是呢，它也比较重要。我们有时候说啊，你想写代码写得快，怎么样才能写得快呢？那就是啊，你对这样的一些基本的常识啊，你要把它牢牢地记在心里。所以说呢，我建议大家，如果有可能的话，还是尝试着去记一下笔记。好记性不如烂笔头，这句话呢，重复10000遍，它也是对的。好，同学们，那么我们下节课再见。